秀登场了，就在海底隧道里，不论大人小孩，见到红鱼张开嘴巴，大快朵颐，好可爱，忍不住大声赞叹。游客看得很开心，不过喂食这看来超黏人的红鱼得特别小心，它的牙齿锐利，动作太大的话，手可是会被咬伤的。饲养员戴了两层棉布手套防护，喂食之前还得花两三个小时准备。准备的时间就大概就一至两个小时，因为我们是人工去切饵料这样子，就是比较能控制那个饵料的大小，让鱼它方便摄食这样子。小块的鱼肉喂小鱼，大鱼吃的去头去尾就可以了。现在饲养员准备下水喂食适应池里的鲨鱼了。看到没？一见到爱吃的食物，小鲨鱼竟然围着饲养员团团转，完全不想离开。在适应池里，除了喂鱼，也得随时留意缸体边的藻类。如果吃太多的话，会造成那个水鱼不好喂。大概就几天清一次。这是我们自己制作，就是用那个一般水族的白色滤棉，把它制作成饭汁。没错，就像喂鱼一样，要清洗海底隧道的缸体，得全副武装。然后下水前会先做好面积除的动作，防止在水底下就是产生雾气，让你自己看不到。背着氧气筒在船上挖鞋，准备下潜。摸起来就很滑，滑滑黏黏的，蛋黄的部分就已经枯竭了，不健康死掉的卵，那这个我们就要挑起来，不然它污染水质。清理喂食之外，身为饲养员得随时观察海生物是不是健康有元气。尽管工作繁琐，但喜爱海洋的他们却乐在其中。 TVBS 新闻叶凤达屏东报道。称霸万兽之前，先当百兽之王。2022，你就是虎王。新的一年，要像老虎一样站出来，就充满霸气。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面对所有挑战都超有鸿鹄气势。茄子蛋、五坚情、高尔轩，19组大咖亲笔祝福，快上 TVBS 官网抢啊！